今天要带大家到有溪流、瀑布、健康步道以及满满负离子的森林游乐区，非常适合观瀑、赏枫、赏蝶、赏鸟，真是一个充满绿意还有生态的好地方。这里离市区只要40分钟车程，还有纯净的山泉水。最后要带各位去品尝道地的台湾味，跟着我们的脚步一起出发吧！记得按赞、订阅、打开小铃铛，关注 FB 粉丝页，可以获得最新讯息哦。大家好，我是优良驾驶，今天要带大家走非常健康的度假行程。这里交通方便，停车免费，还有满满的负离子。这里是第3停车场，前面第1停车场是小客车停的，第2停车场有厕所，是大客车停的。这里是第3停车场的入口，我们就把车停在这里。因为这个出门的时候电太满了，行车中我们就先用小电锅煮白饭，用掉一点电，这样旅途中太阳能发的电力才不会浪费掉。古早味最好吃，到定点马上就可以用餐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肚子饿，什么都好吃。这是我们今天的早餐，吃饱饭，再往前走30公尺，就是第4停车场。最接近管理站的应该是第4停车场，走进去只要250公尺。副驾驶最喜欢对面的森林停车场，但是地上摆了花盆当路障，进不去了。第3停车场分成上下2层，我觉得上面那一层比较平坦，下面这一层是离入口的步道比较近。园区开放时间是早上8点到下午5点，大门口有厕所。如果提早抵达，停在第3停车场就要自备水测。现在我们沿着森林步道往大门方向走，大约步行300公尺就可以到售票亭。走在森林步道，搭配瑞仔溪潺潺的水流声，非常的舒压。因为这里水源丰沛，加上河床落差大，所以有满满的负离子。来这里度假，让人身心都放松。多元支付很方便了。它购票进来就是厕所，非常贴心哦。男厕在下面。园区步道沿途都有设置公共厕所，长辈来也不用太担心。这里的厕所采光通风都很好，还准备了卫生纸，真的是太贴心了。这里是属于生态敏感度比较高的森林游乐区，是禁止犬猫及其他哺乳类动物入园。虽然呱呱吵着要入园，但是因为它走路速度太慢，被判失格，只能留在车上休息。哎呦我的妈！各位观众，这一站带各位到离市区只要40分钟，满满的负离子、芬多精的国家森林游乐区。这里前面一段非常好走，适合亲子共同来体验生态旅游。它的海拔高度从300到1000公尺左右，非常的舒服哦。我们今天来到了满月园国家森林游乐区，跟着优良驾驶的脚步一起去看看吧。满月园国家森林游乐区，它旁边就是大豹溪的上游，也就是瑞子溪的支流，有非常多的阶层瀑布，所以它有非常多负离子。那前面这一段1.6公里就是健行步道，可以推着婴儿车，非常好走，都是柏油路。那它的游客中心呢，现在已经转型成为教育园区。等一下我们去走一走。满月园国家森林游乐区非常适合观瀑、赏枫、赏蝶、赏鸟，真是一个充满绿意生态的好地方。它这里有自导式步道跟健行步道。这条自导式步道它是通往东眼山，
长度大概1.2公里，步行时间大约是45分钟，蛮陡的呢。自导式步道它人潮比较少，啊，可以享受片刻的跟大自然独处的悠闲。这里是游客中心建置了蝴蝶馆、溪流馆，已经变成一个教育园区了。现在优良驾驶简单带各位参观一下。首先，我们来到了蝴蝶馆，这里提供游客咨询服务，也展示了满月圆珍贵的蝴蝶生态。接下来带各位参观溪流馆，这里要脱鞋才能入内。溪流馆是瑞仔溪的缩影，让我们了解溪内的水文、生态、瀑布的形成。漫步在这里，仿佛置身溪流中，有身临其境的感觉。最后，我们来到森林馆，这里让我们认识丰富的森林生态，从枫红到阔叶林，还有鸟类标本等。这里有椅子、插座等设施，下雨的时候可以在这里稍作休息、学习。看完3个教育馆，我们继续往前走。这里除了服务台之外，也有方便的厕所。沿途它有很多下切的联络道，可以到观景台去赏溪、观瀑。沿途也有凉亭、桌椅，可以稍作休息、野餐。这里是森林小铺，有贩售点心和饮料。走累了，可以在这里稍作休息。森林小铺，再过来它就是碎石铺面加上阶梯的这种步道。婴儿车跟轮椅的话，只能到森林小铺。我们继续往上走。太舒服了。这里沿途都有设置垃圾桶和凉亭，非常友善。这里是健行步道的终点。后面这一段就是满月圆瀑布步道，长度大约400公尺。下面是处女瀑布，前面是满月圆瀑布。但是呢，我们今天过来满月圆瀑布步道正在整修，所以我们准备往下走。通往瀑布的步道坡度比较陡，但都蛮好走的。现在我们一路往上，带各位去看处女瀑布。最后50公尺，我们即将抵达处女瀑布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里非常壮观，它是一个3层楼的观景台，可以从上面看
也可以从下面的平台看。满月园国家森林游乐区，它的步道终点这里是处女瀑布，整个步道前半段呢1.6公里是健走步道，后面500公尺是处女瀑布步道，总长2.1公里，非常的好走。后面的比较有挑战，所以这个步道呢兼顾运动与健身的功能。处女瀑布这里的负离子破表，站在这里大口呼吸新鲜空气，非常的舒服。带各位到第2层的观景台，这里有满满的空气维他命，又称为负离子，气势磅礴，气象万千。满月园的河谷地形陡峭，而且地势落差大，形成许多瀑布景观，故有“瀑布天堂”的美名。这里有台湾最低海拔的枫叶，12月份开始就可以安排来这里赏枫。回来了，这里适合安排半天的行程。这是我的午餐。呱呱吃饱一点，看看会不会走得快一点，以后就可以跟了啊。你是土匪啊？呱呱好吃吗？喂呱呱吃青菜，营养要均衡。旅途中吃鸭蛋又靠呱呱了。呱呱来，3剪指甲时间。跟他按摩，先跟他按摩。来，呱呱，你的肩膀呢？哎，你是没有肩膀的鸭子。哎呦我的妈！呱呱是没有肩膀的鸭子。来，不要踢了啊！来，你看啊，来剪指甲喽。他好像小朋友打针，头歪一边，有设计吧？啊，来，我一直听，没有，我很怕它喷屎。转开哈，不痛。哎呦！哎呦！你妈把你剪到流血。拍谁？啊，换一只脚，不痛哈。哦。哎，赶快剪了，来，剪了一边。我脚一直这样踢。等一下，不要踢。好了，好，你看，按摩，不熟悉吧？有没有舒服？啊，这个鸭胸，这是鸭翅，这个是鸭腿。看你要吃哪里？对，这边已经有人认领了，这个是爸爸吃，这边妈妈吃，知道吗？脖子，只剩脖子。好了，
好了，呱呱流血了，可以煮鸭血汤吗？好生气哦！哦，生气气的，生气气的。凶。回程带各位到附近的山泉水取水点，这里24小时开放，停车取水都免费。这里是长寿桥取水点，各位看墙面上已经配置好非常多的管线，山泉水已经接好非常多管子，几乎不用等待，非常方便。不过过来的朋友要自备滤水头会比较好，这个滤水头几乎都已经坏了，直接取水可能会有一些沙粒。回程我们带大家到大溪老街吃美食，车程大约40分钟。这一站我们来到桃园市大溪区的大溪老街，这里是一系列的历史聚落群，它主要是位在大溪、和平路、中山路跟中央路这一带，因为它有很多日治时代留下来的建筑群，所以它是这里最具代表性的一个老街。我们去走走。大溪老街因为保留了大量日治时代的街屋群，所以目前已经成为这里最著名的景点。大部分的建筑已经被桃园市文化局列为历史建筑。各位观众，这一站带各位到大溪老街旁最有名的卤豆干，这一家网络评价 No.1 老阿北馅卤豆干，它就在灯笼路跟中正路的交界，我们来看一看。它这边标榜的是现卤豆干，香气四溢，最适合运动完来这边用餐。点灯早餐。这一家卤味呢，它是现卤，色香味俱全，而且呢软嫩的，看起来就非常的好吃。再来呢，它还有附上特调的酱料啊。如果你喜欢比较清淡的朋友，不要沾酱，它的味道是比较淡的。这里的卤味，你如果点招牌的话，就是5种料，他会问你要不要加黄金蛋跟海带，这整盘2个人吃绰绰有余。而且这里还有位置可以坐，非常的舒适啊！走过路过，千万不要错过。吃完美食，还可以逛老街，哇，琳琅满目的商品，副驾驶的最爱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就跟各位分享到这里，希望我们的经验对各位有帮助。到大溪老街，您会推荐哪些美食呢？记得在下面留言，让我们知道哦。我是优娘驾驶，我们路上见，拜拜。